次水。大家好，我叫 Eric， 我的名字叫何超。这是旁边的是我的女儿。我今天8岁了，我今年8岁了。刚刚到8岁，对不对？对。今天我们现在在奥地利境内的方恩斯坦湖，这边的景色非常的棒，水也很清。在这边我们开了一会儿船了，我发现好像水里面也没有鱼，有可能这一块水域是封闭的吧。旁边有小溪和山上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旁边会有小溪从山上流下来，一直流到这个湖里面。在湖边上有一些人，他们在晒太阳。对。这边景色非常的美。后边有一些山。对，我们现在这边叫四面环山，中间是一个湖，旁边呢是一个小岛。昨天晚上我们住了一个城堡，对不对？对，城堡那样很旧，以前像不同的公主啊，王子呀，他们在那边住。啊，对，并且我们晚上还挺冷的，是吗？因为昨天晚上爸爸的屋里最那个暖和。我的屋子里算最暖和。你跟妈妈住的地方不暖和是吧？有点冷。啊，有点冷。这边的树我就觉得很奇怪，因为这些树一个像弯弯的形状的，很细的树的根的。啊，这些是松鼠。底下有点像好看的，所以这些水呢就是很凉也很深。对。这边很漂亮，这是我妈妈。Hello， 这是我妈妈，她名字叫海英。哎，那边有翻起来的水泡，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我要去看吗？对啊，我们过去看一看。感觉有点。我在中间看，就是山，我们拍照。看我旁边那边有小鸭子，它们游过来了。刚刚我们看的那群小鸭子，对不对？那边，底下还有绿色的灯，你看到了吗？是云吗？哦，这是潜水的这些人。哦，他们是潜水的，我的天哪！暗处有潜水的。这下面是潜水的人。很深。很深。这里的水非常清凉。哦，这下面是有鱼的。对呀。我看到鱼了。我看到鱼了。在哪儿？我刚刚看到一条鱼游过去，但是好像鱼并不多。那这是人家上面走，小心一点。我知道。我先。那是什么？我先走开。他是潜水的人。啊，他们是人吗？对，他们在下面潜水。在下面潜水。我也想去。这边好漂亮啊！确实，这边非常美。今天很热，也很舒服。现在我们要开始去那边还是？现在我们开始往回绕，往回骑。这个地方也是很漂亮，因为有很多漂亮的山，然后那些白的不是那些水，那是石头，对不对？对，那些白的是上面的石头。我刚过来看，我以为是雪，我还想要那个干嘛来的？叫什么？你想去滑雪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呢，老板说那是石头，然后我说啊，那我也不能在石头上滑。好舒服啊！有的人也站着划船呢。对，前面有一个叔叔在站着划船。今天我们嗨。和那个叔叔打一个招呼。
觉得很漂亮，因为我们妈妈给我订的这个，因为6月2号是我的生日，所以妈妈带我去迪士尼，然后呢，我们又要去划船去玩，然后呢，昨天我们还看了一个大城堡，有像不同的公主还有王子，对不对？对，昨天去的一个新天鹅堡和旧的天鹅堡。对，那个新天鹅堡是迪士尼城堡的原型，对不对？对。对。然后呢，旧天鹅堡就是之前的人住的，就是黄颜色的那个城堡，对不对？那些地方都很漂亮。嗯。然后我们带了一些像有点是叫什么来着？就小手机，有点不知道叫。一个解说器。你走到每一个房间的话，它会自动给你解说。对。旁边的画啊，还怎么样的？我觉得那个挺好的，比其他的很多的游览的地点都要好一些，因为它会告诉你这个以前是发生过什么事情，谁画的画，谁住在这个房间里面，对不对？对。还什么时候做的呀啥的那些，然后呢每个屋里不是每个屋里，就有一些屋里中间有个大桌子，然后呢上面放像一个什么东西，像不同的像给一些小礼物的东西，对不对？这个好漂亮啊！我们快要回到原来我们来的地方了。前面有一个桥，对不对？那个桥就是我们来的地方。我们休息一下。